品牌的员工偷拍客人，上传 IG， 连名带姓加以嘲讽，我真的是三观有点被震碎了。这位员工应该是菜鸟吧？我们来介绍最近呢讨论度超高的螳螂有钱人事件。英国品牌 Burberry 邀请网络红人高轩前往看秀，高轩本人呢在 Burberry 里面的消费记录呢是很多还是根本没有，其实我们这边不太确定，但是呢也不太重要，反正呢品牌就是觉得高轩本人呢值得他们邀请，可能是看中高轩的网络声量，又或者是呢他本来就是精品大户，或者呢只是想要创造一些曝光，培养呢一些潜在的客户。这种品牌活动啊，看秀的途中啊，你要是在 model 身上看到有一些单品是你觉得哎你喜欢，你就可以直接和你的 SA 或是工作人员就可以直接下定。高轩说在看秀的途中呢，其实他有看到几样单品是自己也还蛮感兴趣的，但是询问之后呢却发现哎可能没有他的尺寸或是没有他喜欢的颜色搭配，所以最后呢整场秀看下来他一样也没买。没想到活动结束之后呢，竟然被品牌的工作人员呢拍了照片之后上传公开的 IG， 甚至连名带姓的嘲讽说高轩请你加油，来我们活动花陵园到底是不是螳螂有钱人。结果这则动态呢竟然被高轩本人看到了，于是呢他就把这些动态截图呢做成一段短片上传到他自己的 IG， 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这则短片呢就因此爆火，也引起了非常大的讨论度。在这支影片制作的当下呢， Burberry 亚洲区的总经理呢已经向高轩致歉，也说明了这位女性员工呢是他们为了本场活动呢招揽的临时员工，并且呢在8月22号呢这个员工呢已经离开了公司。细节上是被开除呢还是说简单的合约到期，这边我们不得而知。我那时候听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呢真的是整个人惊吓万分，因为在精品业呢最重要的就是这些非常机密的资讯。我们在精品业工作呢不管是销售啊还是工作人员都常会接受到一些没有办法对外宣扬的一些资讯，例如说像是品牌还没有上市的新款啊，个人的资料啊，或者是呢一些视觉还没有公开的。我自己8年前第一天当 temp 去做 training 的时候呢，就被千叮咛万交代一件事情，就是工作上的所有的事情呢，我们不上社群。曾经有一个 temp， 他被安排去 Chanel 工作，结果呢，工作的第一天他很开心，拍了一张自拍，后面呢有品牌的 logo， 说啊、哦，第一天在 Chanel， 隔天马上被开除。甚至我后来自己到品牌当正式员工的时候呢，也是被品牌告知说尽量呢我们在卖场上不要拍照，客人呢也尽量避免。其实原因还蛮简单的，就是有时候卖场上有点乱，有时候陈列还没弄好，你拍个照流出去不符合品牌的形象，所以呢这种事情我们还是尽量避免让它发生。可能你们会说啊，不是那些代购都是在你的柜台上面拍的啊，那怎么又说不能拍了呢？我告诉你，有一些情况下是可以允许的，就像有时候我们要拍一些照片寄给客人说我们有什么新包，我们也是会拍。可是呢有一点一定要注意到的，就是陈列啊、灯光啊、整洁度啦、都一定要是符合品牌的要求。拿几点来说好了，以前我们在 BB 的时候，你要拿包包给客人看，你一定第一个要戴手套，再来就是我们那个橱窗上，橱窗吗？不是，我们那个柜台上有一块布，你要把它拉出来，拉出来了之后呢，你才可以把包包放在上面，好像很稀有、很珍贵的样子，有没有？如果今天代购要拍照，这一些呢全部都要做到，不然真的就是可能会有麻烦。这些应该都算是精品从业人员的常事，所以我今天看到这件事想说品牌的员工偷拍客人上传 IG， 连名带姓还加以嘲讽啊，我真的是三观有点被震碎了。不过惊吓完之后呢，其实我第一个想法是这位员工应该是非常新进人员，又甚至是菜鸟吧？为什么呢？我们今天呢就要来和大家分享五个菜鸟精品从业人员最容易有的镜头。第一个镜头，以客人呢当下有没有买来评断，我要不要瞧得起你？
其实我觉得销售想要卖东西，这个真的都是人之常情，尤其是菜鸟柜姐，有没有？你刚开始有了这份工作，你就会在那边，如果我卖这件外套的话，可以赚多少钱？我如果达标的话，又可以再赚多少钱？你心里呢就会觉得，哦，有好多钱都可以让我赚，你就会非常的想要卖。但是因为菜鸟柜姐呢待的时间还不够久，还不明白很多客人呢，他当下这个 moment 没有买，不代表他以后未来永远都不会买。精品销售呢绝对是一个长期的战线。在这边给大家举两个例子。有一次呢，我在卖场上就遇到了一位客人，他看了看包也没买，不过呢他问了我的微信，我就跟他互换了。结果呢后来在微信上呢，他也有常常就问我说，欸，这个包多少钱啊，给我看一下照片啊，一次两次，不过也都是没有下文。后来那个时候呢，我就有一个习惯，就是有什么新款啊，有什么打折款啊，都会拍了照传到微信的朋友圈上面。有一天呢，这个客人就突然看到了一个包包，大约12万台币左右，他还蛮喜欢的，直接微信我说这个包我要了，直接电话付款，包包直接送到他们家，就这样卖包了。你想想，如果一开始他来我们店里没买，我就给他摆臭脸，之后呢也不想要跟他交换微信，或者是微信的讯息呢爱回不回爱理不理的，你想他有可能还会有跟我有后面的发展吗？还有一次我接起电话呢，电话那一头竟然是一位美国的客人，他在询问有关 Celine 的包包，我就心里想说，欸，是电话打错了吧。不过呢我那时候就试着想要把它转去 Celine， 可是一直占线中，所以呢我后来就跟他说，不然这样子好了，你先把你的联络资料给我，然后呢我等一下直接去 Celine 柜上帮你问，问到之后呢我再传 WhatsApp 给你。结果我没有想到后来这位客人呢 Celine 的包包没有买成，反倒是买了几个 BV 的包包，后来呢他几乎是每两三个月吧就会联络我买一些东西帮他寄去美国。你想想，如果我当初接起这通电话的时候呢，觉得说也不干我的事啊，我干嘛帮你问这些 Celine 的东西，又不是我的品牌，我们的品牌呢跟我自己是不是就会损失这一个潜在的客人。所以精品销售呢真的是长期战线，无心插柳柳成荫，销售自己心态要好才能够吃这行饭。第二个镜头，以为自己很会看人，殊不知以貌取人呢最常出错。我自己亲身实证啊，那时候我刚开始上班大概一个月左右，就有一对土耳其的夫妇呢这样走过来，我就看他们觉得哦应该不会买吧，连上前去招呼他们都懒得搭理他们。就没有想到我同事一个箭步冲上去说，请问有什么需要我为你服务的吗？结果两分钟过后，这一对夫妻刷了一件大约40万的皮草军装外套。这件事情我到现在都忘不了，还记得两分钟错失了4000块台币的佣金，这样子的痛一次就够了。就我自己的经验来说啦，那种穿着特别高调特别装逼摆一个 cussy 在那边的客人呢会买，买的不多，不过反倒是那种穿着普普让人觉得看不起眼的客人呢常常一鸣惊人哦。尤其是中国客人，他们常常穿的乱七八糟，拖鞋啦青菜欧北青，然后买一堆，甚至呢有些西方人还会在那边打趣的说，你看那个亚洲的客人啊，要是他们穿的越不怎么样，消费能力呢通常越好。第三个镜头，有钱人东有钱人西，他很有钱就觉得人家很厉害。其实这种心态不只是销售啦，我看现在普罗大众一般社会还有网络世界上很多人也都有这种镜头。这次的螳螂有钱人事件也是一大堆人在那边讨论高轩到底是不是有钱人。说实在的，关你什么事？人家有钱没钱你都不可以泄露人家的个资，人家有钱没钱都是品牌邀请来的座上宾。再说一次，今天没买不代表以后不会买。除了俗气看钱的人呢，还有那种看社会地位的，有没有？他是 Member of the Parliament， 他是哪里哪里的 CEO， 他爸爸是谁谁谁。说真的，当 SA 的期间呢，看过太多种的客人了，
有钱没钱，有权没权，我真的一点都不在乎。我今天身为一个销售，我的工作呢就是好好的跟你介绍商品，你喜欢你就买，我们两个都高兴，你不喜欢不买也没关系，我就只是把自己分内的工作呢做好就对了。有钱没品的人呢看得太多了，你有一点钱我真的不觉得你有什么了不起，但是你要是人品差，我就真的觉得看不起你。而且说实在的，到底内心要有多么的匮乏，才会在那边用人家有钱没钱来衡量事情？眼界真的要打开啦！第四个镜头，觉得这个社会不公平，为什么我不能像客人这样子买买买，怨天尤人。其实这个镜头呢，我自己觉得还蛮可怕的，因为愤世嫉俗。而且通常这种人啊，他们就是会觉得有钱呢就是 everything， 因为他们的世界就是穷的在用钱来做所有衡量的基准。然后有这类型镜头的菜鸟柜姐啊，通常一定会兼具第五个镜头，就是呢竭尽所能的开始大买精品。自己的原购、朋友的原购、不熟的人的原购、同事隔壁柜的原购，全部呢勉强凑出自己的薪水呢买这些名牌的东西呢，只是为了要装逼，但是本质上还是害怕被人家瞧不起的自卑心态。他们以为这些身外之物、这些精品买的越多，就离他们世界所谓的有钱人的那个阶层呢又更靠近了一点点，殊不知内心世界的贫穷呢才是他们最大的问题。螳螂有钱人事件呢发展至今， Burberry 的总部呢已经向高轩致歉了，但是员工本人呢并没有做任何的声明。其实这件事情啊，可能就是大概就是到总部道歉之后就应该是会结束了，因为呢女生这方面跟品牌的这个雇佣关系也早就已经结束了，所以说品牌实在也不太可能去打压着女生说逼她出来道歉。而且呢品牌自己呢也有督导不周、训练不周的这个责任在，所以呢我想这件事情可能就目前告一段落了。在影片制作的当下呢，高轩呢他自己也说这件事情呢他已经收到总部的道歉，也就不再追究了。当然如果这件事情呢要节外生枝，之后还有什么未爆弹呢，我想最坏的情况呢可能是品牌会对这个员工本人提告，提告的理由有可能是毁坏品牌的形象啊，并未遵守员工的一些条约啊，或者违反保密协定等等的。但是我们是希望这件事情不要发展至此啊，希望呢这一次发生事件的不管是品牌还是员工都有学到教训就好了。其实当销售的那几年啊，真的看过太多沉迷其中的销售，也看过呢太多没质感的客人，真的不可能所有的客人都是大户啦，大家真的不要想太多了，这份工作做呢真的没有那么好做。身为一个称职的销售呢，你就是要根据各种不同的客人呢去调整你的销售的策略，这也是做销售这一行最有趣也最刺激的一个部分，就是你的每一天呢都不一样。其实这次事件发生之后，收到蛮多的私讯来问我说，哎，我的感受啊，我觉得怎么样啊，甚至是想要跟我讨论的。不过呢有一些人寄给我这个事件的时候呢，就是一副落井下石，说你看你以前在讲什么 SA 有多厉害，怎样怎样怎样的，出事了吧，看你还有什么话好说。我就觉得我今天是一个这么是非不分的人吗？要不要这么幼稚还在那边站队？今天对事不对人好不好？我也不是什么 SA 队，我也不是品牌队，我就是一个有是非辨别能力的人，所以这些人的心态我是真的不明白。还有一个私讯说，没有消费不是该呛吗？来看秀白吃白喝装大爷，至少也买个小废物吧。欸，说真的那也是品牌自己邀请的大爷啊，品牌压错宝盖瓜承受就好啦，不要格局这么小吧。就像之前手表转卖事件，品牌有出来说不可以转卖吗？没有吗？品牌压错宝以为你不会转卖，但是你还是转卖了，那他们就只能把你黑名单止损而已。一位正常的销售呢，发现自己邀请来的客人一件都没有买，这时候呢应该要做的是去了解为什么。
是不是这次的款式不合你的喜好呢？还说颜色太过鲜艳了，不够实穿，或者是像这一次的真正的原因是，根本没有他要的尺寸，或是根本没有他要的配色。这才是销售应该要去了解的地方。透过了解这一些呢，得到客人的 feedback， 你就可以更了解你的这位客人啊，他是比较喜欢实穿款的，还是秀款的，还是鲜艳的颜色，还是一般大地色系的。你之后未来呢，要针对这位客人再去推销，你才可以更精准的去推荐一些他有可能会买的单品嘛。那这样子公审的行为，我是真的是觉得非常典型的菜鸟，一心只想着别人要不要买，没有考虑到你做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来让客人想要买呢？好啦，透过这一次呢螳螂有钱人的事件呢，来和大家分享我自己啦私心观察菜鸟柜姐呢最常有了这五种镜头，你身边有没有人也是深陷其中，有这样子的镜头呢？或者是你本人就是苦主，正在沉迷其中呢？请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有关这五个镜头，你有没有什么亲身的体会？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